记者方志贤高雄报道，高雄19岁江姓男子在三明区某知名美妆店铁卷门涂鸦，警方以车追到人。江男表示，酒后心情不好，一时兴起，从随身背包内取出喷漆涂鸦，全程约10分钟。警方讯后依毁损罪嫌送办。三明二警分局教民派出所日前获报，辖内大昌二路某知名连锁美妆店的铁卷门遭人以喷漆方式涂鸦，警方一度以为店家与人结怨遭泼漆，到场发现竟是以粉红色系的活泼涂鸦。警方调阅资料比对追查，查出是19岁江男，并通知他到案说明。他坦承因酒后一时兴起发挥创意涂鸦。警方查出，江南曾学过美术相关课程，高中毕业后未再升学。江南日前与多名友人到三明区某 KTV 唱歌，隔天凌晨3时，他因心情不好走出 KTV， 当时有女性友人相伴。江南走到美妆店前，从背包拿出喷漆，一旁女性友人曾试图劝阻，但将人在铁卷门上喷上"宝"等字样之后，才与友人回去 KTV 唱歌。